Tandr Shosher Tangun Jiktina na Dexel Homer, Jerava Council, Tandr Tombi, Chuji, Cherbiba, Sembrando Batam Chilendras, Ariel Hayka, Don Ladon, Generkada, Turun Dodan, Makan, Don, Roakan, Janam Chetam. Tamchi derkete dagi chutana do pardana se la marambuchi dagi jor pamirdan juni kwatin chimburgoni jizonti erkason tugje nguju salda solo kamzang dorsim garav keresa pamma kara jimbanye khenga Sozor Navnya Tirtana Jatsa So Quater Lama Namla Sorvan Zaulan Zibi Jandun Chornita Tujilon Tornian Bintangava Notre de Tamba Repeater Susan Corndi Chukar Toba Lonchinaba Timid Wazir Javla Sorvan Kipshakam Chinandrola Jitsi Timid Wazir Yontra Tutim Sod. Salon Chinam Kin Nam Juraba, Jimmy Delabi Javla Sorvan, Paban Jitan, one shoot to Jim Treasure, Drova Talan, Drubi, Teokonancho, Dritsaton Lochin and Jurava, Jimmy the Jarvi, Nekar Sorvan, Shetra Jarvi, Tibo Javala, Natar Tribi, one shoe, Hawar, someone pumps of Dungra around Rangu. Jimmy Chuja one boro sorvan de Tomava de Sonia Botona Manu Mantrons Tom to the past, Lama de Chuji Tambini Mijavla sorvan de Sam Chokin Kurum Bemala comes on Churki Tombalon Chinaba Nerdan alone to the Zobalim Jitzer. Irmidanga one boro sorvan de Tonji de Gombar Tobare Sengilo Semieran Jimberan Jeraton Ron Gombe Trotsani Bata Hatru Tunim Shobao Domizala Umber Shenchuka Katutambi Jamson San Zedepa La Mijala Sorvan de Corson to give Shenji Lavdo Solo, Tonji de Gombar, Tobar Shenjilo, Rixalon, Kizankamat Salapi. Choose of the Mitram Tanyo Bata, comes a Chirkin or Tim Chotan Barna, Jizonva, New Ditan Jujarso Quata de Pa. Choman Rara Sosro Chitanaba. Tartu Dorjin Chansarangom Zadan, Woman Chijianji, Potana, Tisum Sergi, Kenjingo, Nit, Ransom Churka, Monsum Tonzapa, Savlama, Namla Sorvan, Shertarazon, Yerna Tabata, Natarans Bisim the Turvata, Varto Sarajongo, Kibar, Tisum Dirsanamji, Tuji. Chendriraja Tulvar Shenji Lo Namkatam Yambi Simchin Tamchi Tondo Yontok Brazobi Sanji Skipsi Kirnata Damba, Chapter Dorjin Chenchin Bokombo, Kitsin Daniela Tobercha, the Tobercha Chit, Zobachimbo, Nonchinetico, Mundru, Tree comes on La Mijalon, Zimdin Danit, Dini. Chaperchiba la Tomarla Ton, Jonton Juton, Sumio Balen, Titombo Son, Anibar, Jonton Shapa Camien. Anibar Jonton Shapa, Tenilla, Tomon Shing on to town, Tamanangung on to Yamnangus, Chalonilam Povitan, Sumio Ballet, Titombo Shapat. Tombo Tenilla Tanjani Barcavatan, Semertabadan, Corinier Meat and Legim Dita, Taripayan, Quinin Tambatan, Tuyo Ballet, Titombo Tanjani Barcavit, Chadan Chapala. Chadnyam Binyan Sertan of Capture Chucheram Banam Barnio Balin, Titombo, Captitombola, Commonta, Comsuk, Barnio Bali, Tatitombo, Shabak Capris. 顶礼答案根本上师，祈祷答案根本上师，赐予一心相融之加持。
远近虚空之际，有情佛母，即生真的四生无知之金刚持果位，为此大圆满隆清心地，前行引导文，普贤上师言教，与前行必忘录相结合而宣讲。那么此前行又分为受益、能益，皆一分三。受益选完，今天所选的是能益，能益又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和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又分为暇满难得、寿命无常、业之因果、轮回过患、解脱利益和一指上师分六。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又分为闻法的方式和所选之法之次第分为两种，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有闻法的方式又分为动机和行为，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我的，他的第种个刚从拉曼那他刚弄个刚弄拉他give 刚弄的马下的马头，mergi 话个刚弄的，罗马但是刚弄的几把的那的，除了刚弄的就过去马就个那马就那个就那。그 주는 그 파연세 고나나데 구바 근데 탐치때 지버트 뜬두셰 소메네레 텐디코는디 타르탄 캄보선 그 짐디 디네트 타라나나데 지버트 소요네레네 또 짐디는 그 타라타타 샤코네레시 而此这个动机在本论这个普贤上师言教当中，只是宣讲了这个善的动机，而不善的动机和无记动机没有详细宣讲如何改造，那么改造的方式如何，没有宣讲。那么就是如果改造的话有什么功德，未改造的话有什么过患，那么这些未有详细讲解。故在这个前行必忘录当中有详细讲解之故，在前行必忘录当中此论当中在宣讲。我的，他的这大卡森的大个跟亲红亲人就当跟亲就没来把当看大个就没加入你跟看不那个对，就是个爱人不起个南巴他们自己几把个小猪的啦。다 춘더 냠스 렘발라 르먼치디르 고니 솜마 라마그 솜마라 먼치그 고니 솜마 라 추 톰바타는 솜마가는 테스탐더나나 냠스 렌루타나 먼치지 고니 냠스 렌서的一般这个小猪的人卡上都是双的类型。那么昨天就宣讲了，就是遍知无辜光尊者和遍知智悲光尊者，康波安就乃至这个就是传给二人波切。那么他们传承的法规就是以这个成熟引导，那么上师也是以成熟引导的方式而引导，那么弟子也是以成熟这个引导的方式而去实修。那么昨天就宣讲了，就是此传承的这个实修的方法。我的。단들라는 아르먼트 생두지도 나나 캐리지나 아르먼트 생두지도 다 춘드 리리 근데 춘드리 마라 지 춘드 somma그 곰는 때라 냠다 또화 지르지 양띠 단데 양 chất dân tao nên yang chất cả tao dân tao phi yang chất tao gom cả tao chụp đấy yang nhắm tao tao qua tao chỉ cái gì chỉ yang tí tăng cái chất tao ra rồi chỉ tết tao làm nên tao ăn được mình chất sinh tụi chỉ tết đấy. 那么什么叫做成熟引导呢？那么成熟引导，也就是说，比如说上师赐予一个窍诀，那么第一师就如实而去实修，实修在这个就实修过程中，在自己的相续升起验证为止。那么升起验证以后，那么继续在这个赐予第二个窍诀。那么第二个窍诀同样的实修，那么实修以后，在相续升起验证以后，接着就算传这种第三个窍诀，如实而此地实修，传窍诀或者是如实而实修，在相续升起验证，那么此就称之为是成熟引导。哦呀，对，
다 뜻다 리타는 뜻다 가슴다지 있나 다디 문치지어는 또 잠즈 담 타르츠스 답비 원데 시다的吃的达达高呢롬마든 중국 요너리스如是就称之为是陈述引导，而现今是以这个就是替代陈述引导，而就是陈述引导是以次第性引导，而如是在这个无此途中的。呀，对应的讲呢，会呢也请这个云南的呢东部龙马萨瓦用他们去了那兄弟讲呢东部集中个大的人。为难跟克子抓，跟克这个拉玛的来呀的，我是这，我这的第三个拉玛这个大去用的吧，就能跟克的单把人那是讲那说嘛是用呐，第二呢，当不讲究个东巴你种的，我的。jam juk domba gimning ke domba gisir ke domba gelong ke domba sinden ramba kan tawn shin di tan tawn na shang shang ko ke domba di tan ko sa ngar tawn na domba mushi jawan de kur di mushi jawan de kur char di tan de la na te tur shi ja damba de te thmo ko tombo monjo ne zong te sha ko ne resi 如是，比如说就新到雅清的弟子、雅清的法规，那么自然就是新到以后，首先就要领取这个摄受证。那么在为摄受证这个领取之前，就首先此弟子就要找一个担保人或者组长。那么此组长就是把这个弟子引到上师之前，就详细介绍这个弟子是真心，那么修正法的。那么详细介绍以后，那么自然就是赐予这个摄受证以后，就是这个赐予这个皈依戒。皈依戒以后，次第性的，比如说居士戒、沙弥戒或者比丘戒。 那么接着就是这个词语，这个就是菩萨戒。那么菩萨戒词语以后就成熟观点，如是词语详细的如是而在这如是而在引导的。哦呀，对，第我的want 是产地个 top 产地个第三个的吃的样式嘞，吃的啦，东部我着呢，从的样式嘞个那的是。 如是就是持于了这个成熟灌顶以后，那么就详细的只有次第性的，而持于这个就是这个窍诀引导。那么这个引导首先是从这个前行开始持于而引导的。对，对，我中的啦，东部人个觉得马特瓦的多少些这个那的群的啦。 东部罗东南巴这个人个觉得得过呢，罗东南巴这啦罗上，我说你吃的，我说罗东南巴这呢罗上的，就那是。那么同样的前行的时候，首先就是说你的相续为调伏的，那么自然是以这个是严厉心，那么词语以后详细宣讲以后，以是严厉心，就是你这个相续无法堪忍或者唯有调伏的，那么这以是严厉心来调伏你的相续，如是而词语的。他但是呢，会拿看不特别你妈个会拿路里呢了，他咋什么的你妈知了的龙的年这个温州的龙色个温州干肉这个现代的呢的不嘛啥吧很谈起了你妈家谈吧些的了呢的。 是那个温州啦，落的人看就个那的是。比如说在此地话，就是图丹尼玛堪布，那么自然每年都是这样，就是说3个月的10天的时间，不管是龙庆或者龙沙的这个就是前行。那么此地一宣讲以后，在白日当中如是而让他们去设置，比如说在此地修这个无家行的，就是如是而宣讲以后，让他们在如是而在修行的。哦呀，他的他们个罗东南巴这个吃的、喝的、穿的罗的人的啦，这地摊的呢，sem进啦，的民众个三把这日子只有那地摊的啦，的个江浙当sem进这个吃的热的。
대 상치고 셈달라 대 로드 정카직다 니마 비아탄바체들라는 상치고 셈라든지 로전 이거는 레식 如是就是以4年的心引导，引导就是如是宣讲以后，那么自然在此弟子当中的相续自然就有升起着处理心。如是的基础之上，那么就赐予这个就是说皈依和发心，也就是说如是就是修用菩提心来修心，也是百日当中如是在这个熏修的。대다 잠조다 셈짓 어도심 곰디 탐짓 찌르기도 손데 여기 잡을지 뛰는 그 상치고 셈달라 로전다데 대 질라 아직 상치고 셈데 대지 다지시카 다르진 제템는 마이나 담도나 셈친 탐짓 돈데 니 죽고 삼지고 삼바 tertaवतन ter जिल्ला ची सोंदिग तीर्थ दलाखसार गते तारतक ठकात म्यूजिक ठचुक ठकात तेखसार के जोको नरेस 如是就赐予皈依、发心和金刚萨埵等次第而去修行以后，那么尤其就是修这个菩提心。虽然说在相续自他交换无法升起，但是所做一切更能赐予这个就是说一切众生这样的心在自己相续以后，在此基础之上，那么在这个传这个就是成熟口诀法而如是而在传授的。我的得因地讲呢，但得。tertaवलान ते तारता दम थरचस दाबासिंग दुजिते तुंडु जो नरेसी 如是就称之为是此地心，而这个传授这个窍诀就是引导是如是在引导的。第等个吃这个吃干的啦journée dans longtemps na barni se fait de na journée la dawa halam dawa khsam samz gom kapchi longtemps la tada tada dawa nga tu dan talana na te gom kapchi te chicha zone journée gom bi kaps sim la journée zone na te chi sim la na har ni cha zone ton yo na yi ti ta de la longtemps ko na te chi chapa tala tin chapa ta ngi hi te ki ngo tala ta chi ripa ngo sarcha ta na che jimba ta na te mam tong ko warta chaka chi de te sar ke tawala ngo ta jin de tu yon de kham jita labda jita rant ngo sam ta na chit ramba khint tu jo ko rin dim nyo tala na dam tarchs da ba sing du ji teres 同样在一次基础之上，就是这个传的是直断之窍诀。那么直断的窍诀同样分为这机智和升观。那么机智是要求在3个月这当中去修机智，那么在相续升起机智，那么自然就是如是升起以后就是升观。那么升观就是以观察修在自己相续升起定解，也就是说如是的定解之上，自然就是对这个明智有所一定的认识。那么为认识之前，那么自然就是大概就在5、6个月的时间。 如是而去让他去修的，修之以后自然就是辨别和断定。那么如是而此地心的在引导，如是就称之为此地心而引导。哦，他得明了，门这个呢，他门这的日子呢，门这的全身巴扎呢，等着娘的多话的呢，基本日日塔身第三的啦，这个呢Chitan Devjitala Mantis in Uritana. Tandir Caps Manchuk, Ton Samzaka, when a journey la, journeys on a cherik on a take, drip, or tea tantala, Hantonko on a tea, Chapak, Niki Chiripas, top, Tirtan and Jokumko, and Moton, and Noa Chiripas, tops on, Tirtantala, Chitayon, Jimata on the Sharko, and the Terta, Tam Munchuk, Chirish Baza Maritan, Munchuk, Totsams, and Joko on the racing. 如是，那么是不是属于是这个就实修和成熟引导了？那么成熟引导是属于是这个传一个窍诀，那么此窍诀就是验证究竟升起以后，那么传这个而现今所传的，那么是意就是代替性的，比如说传一个窍诀到
你的相续是一定升起或者极致，或者是那么就是所谓了知等，就是一定，那你就有一定的升起以后，那么再继续传第二个教句，也就是它替代性的，就是替代性，这个是这个替代这个实修引导或者是成熟引导，而就是在此地引导的。对。他得到个过年的恰吉到呢，一般都个绿色，大把往都是年呢，他得人个告诉那会拿同步我们这个下个呢也是。如是就是以这种此地性引导，而就是以此这个就是传承的法规，如是之故，现今就在这个宣讲，就是说此前行的。他的我们的啦他们是我们的，他们能够我们而我是。恰了你能破译当17难把4秒可是。那么此前行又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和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为3个。当不他们是，但他们是这样的呢，他们是我们都这样看，第他们是这我干的是呢，这我适当他们的是呢，人格路啦。他的个三下，他们话因变呢，他们是我们现在的上。那么所谓的这个共同，也就是之前所宣的这个共同外前行。那么此处的共同与谁共同呢？就是按照拟人的方式说的话，那么就是以所有的称共同修这个共同观修的法之故，那么因此称之为是共同外前行。对，他忙个路啦。这大人家呢，就什么个三下因比谁呢？这他们现在的son。依照这个窍诀的方式来宣讲的话，是30道，就是共同观修的法之故，那么就称之为是共同。他们这就几个人呢？他们这的是的，他们也是那呢，人个路大的先呢，你这边别特巴当。他们年人个特巴当呢，他们话因比三下因比谁呢？里面呢，这他们这的这个是。那么所谓的不共，那么是以谁不共呢？就是按照拟人的方式来宣讲的话，那么就是与这个时间乘和小乘声闻乘不共，也就是与他们的这个观修和思维不同，不共之故就称之为是不共的。他忙个路达的呢，就冲到就这样个你干的呢，这他们话因比谁呢？里面呢，这。他们是这个意思。依照这个窍诀的这个宣讲方式来讲的，是以小师道和中师道不共，那么就是大师道不共的观修法之故，因此就叫做不共的。对，他们话的是他们门把性都觉得忙个路来就冲到这样你干的呢，他们买比谁呢？他们门把性的意思。如是就是以小师道和中师道不共，就是说如是之故就称之为是不共之法。这个全部个三下，他们买把因别呢，他们能够按照是的，讲究的先进的，他们能够按照是这个意思。是大师道不共之观修法之故，为此就叫做，也就是说皈依和发心等属于是大师道所修的，因此之故就是属于就称之为是不共之类前行。对，但的他们生都知道那个人呢，但是我说个两家子人呐，但是的学那个我说个两家子人呐，他把他的个呢，他三下这个呢，他当着你看，吃完么子吧，理解的。tertang khuri dungar gom jinda tak tham chit ta nyan tu ta orang jer shang chip sen hwa wa thabaram ba sim wa ta ke la yobi sen nan dim nyo thmo shor marta ba dan ba la yobi sen nan den dim nyo thmo zi zi ta tak re zi。那么共同就是按照这个教理会拟人的方式来宣讲的话，属于是共同成所共修的观修的法，比如说这个夏曼兰的寿命无常、业之因果和轮回过患它是属于是小乘声闻或菩萨乘，还有就是外道共同修行的法之故，就称之为是共同的。对，
단데 탐문 생두제의 지켜지나나 탐문 생두제의 왜나 정글루라 직팀비 탁바타 팀출러는 냐랑타 팀출러는 따르타금 시로 머탁바타와타나 탐치타나 데 탐모와 삼샤 마임비 셔나는 dim요 탐문 세너리스 那么不共呢，也就是以按照理论的方式来宣讲的话，以时间成为小乘，那么这或者是说对外道，那么不共之故，那么修行的法不共之故就称之为是不共的。为那学了么大话大完这些呢，工作上班啦，家事没着呢。แต่ยิมพิเศษนั้นตาตาแต่ทำมันนั่งกับคนรู้ละจำรู้อยู่พิเศษนั้นแต่ตอนทำมันไม่พิเศษนั้นดิมอยู่ทำมันสิ่งที่จะสิว่าทีมทุเรศจิตทีมบิดทักบาตันทักมันยารังกับทักบาละช่างชิคุซิมกจันพันกจัดจุบกุสัมบาสิกุนรินแต่ตามดูนะมีพิเศษนั้นสัมชาไม่พิเศษนั้นแต่ทักบาชิมบุกคนนั้นแต่สัมชาแต่ช่างชิคุซิมยิมพิเศษนั้นดิมอยู่นะแต่ทำมันกับนั่งกับคนรู้จิตตะกเรศ 比如说，就是说这个就是皈依的话，那么就是外道的话就没有皈依三宝之故，那么它是与外道是不共的。同样的，这个就是这个发心的话，与小乘和世间乘也不共的，因为是大乘，唯有大乘才有利他之际的这个发心的。如是之故，它与小乘和这个深渊乘是不共，如是就称之为是不共了。哦呀，他们个很多自己的呢，他们个很多的，他们个很多是他们的，他们个差不多那这个意思。如是之故，就是不共和共同和不共前行和这个共同前行的区别，就如是而区别的。哦，对，他第三个破瓦型的人，破瓦的你能破于出生的就对。لم جوالا أغمان بين فواب سيبانا تنبو رنوج ج ماكم باتا جيني نتينش واردو سمج توتستا مردنج لم تنبا ماتوبا لم تنبا ماتوبا تغلام فواب لا تني لم جيبان تون تدرجبايم بي زغرم رنوزك تشالق لوتشدم بوي بواشي تشتك ناتن ترتوبا تريسون 那么接着是关于这个破瓦法，也就是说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那么就是如云，就是修行修道，差着以破瓦来迎接的。那么最初就是没有机会求得正心法，求完正心之后，有就是不具备生死中因的乱量，以及修道中没有得到稳固者来说的话，就是要依靠破瓦法，就是往生法来这个延续道的这个修行，圆满次第正行之之分，就是前世破瓦法，归宿在这个流法当中的。哦，对，他们的lâm jwa man ban phoa su sing du de kare jena lâm jwa man ba de chim jere jena dar tan dine taran na te ngu je ma khum ba tham chit ta na ta lor ke warchik chewang ke dan martaba shona sina chwa shona se gunuri te ta tursik ka na te dan band phoa andris 如是修道差者是以破瓦法来迎接的话，也就什么意思？也就是没有求得正心法，也是没有求得正心法，突然就是出现障碍，就是死亡，出现无常就死亡的。那么此事就是以解脱，就是解脱之道，就是应该是以破瓦法来及这个进行解脱的。对，得到的lâm jwa tar maafshim ba ndi ngurjik troshik qadamba jikum maafshon da dalor ke varchik chewang ke chwa shonam phoshik on te lamt tarta kon te phoander tin chulor ngurj jini ta chiwa ndian troshik qadamba nyamlin malun nyams malun chika troshik on dambala nyams malun wardo samlan te wardo la troshik on te damba ka nyamlin ta on ta trotset se gunate yondan ta on trotset sing du ta on stiwala te troshik damba ka chat maton otin trun chiwala troshik damba ka on ti chat maton no trotset ta mardan se na trotset maton ba se ne
데스타 탐칠라 다 주식 담바스티와는 안데안나 tur matavren chiwala tur matavre vardola tur matavti ta kang thap gon rezina na te ta te tawala te ndi lam jama ke mamba phwa ke lam de la te ne na te lam ke jama chon thada na te son yo ke yerwa kanchilla wanzuk basta kanchilla wanzuk basta singduji tiyo dang ton chon tada danate chursik dambandala tem phoasin res 如是的，同样的，也就是说，就是唯求的正心法，就是说中途就突然就是说出现障碍，就无常死亡的。那么自然是有这个道，就是往生法而往生的。同样的，就是求完正心以后不居住，就是即生解脱之量也不居住；那么临终解脱之量也不居住。那么同样的，这个是中阴解脱之量，卵量就是这个就是不居住解脱的这个量。那么不居住的话，同样就是或者是修行道中没有稳固者的话，就是依靠这个破瓦法来延续道之这个修行。那么此窍就比如说这个一个水渠中断的话，就是以这个就是用这个就是这个水沟或者溶石而让它连接的话，就是以道就是往生法之道而连接，让它解脱，就是往生如是就称之为是这个破瓦法。破瓦法就是说此是属于是这个破瓦法之前是往生法之这个往生法。对。단디 무즈 찰럭즈 데레 마르토는 무즈 집좀바다 딱 마리소 무즈 찰럭다 포아가 뜻이 더 따르다 나로 그 추축 난슨 학식리스 那么它是属于是不是正行，而是属于是正行之之分，也它属于是这个那若六法当中的一个，就是一个法。나로 그 추축되는 게 회나 뜸모당 우설당 질리당 존죽당 포아당 존죽세지 그 단디 나로 바그 룬달라세고나 조식가 담반달라 추축이야 다 뛰는 그 죽는 그 식던 포아리스 所以是纳入六法当中的一个，纳入六法的话，着火、光明、双运、幻化和这个前世，那么就是往生。那么这六法当中的一个，就属于是往生法。对是。단드 텔라는 뜻음도 요발에는 텔라 tombo 토모시 몬돌라 나스크 죽레 tombo lord namba jigum jenlog namba jishi doksha tsenderta shimagnita zampen chanchipji semji rando yipshi jipsambala lord dogonereson 如是此第一就是共同这个外前性分为这个六个部分。那么第一个就是说下面呢，是我们要依靠这个四种眼力心或者四种出贪法的，就出贪法的方法就是能牵法对这个所牵法所牵，这就是今生或者后世升起眼力心，依靠利他的菩提心对自私自利的心念产生反感。哦，对。단드 탐치금부터는 소드 탐니 지나발아지나 우체가 금친 진부그 집안다그 샤툴라 문트스 고너리스 리타는 다르타그 값스는 문트뜨그 또 잠즈고는데 어담 타르스스 다바그 룩타르트 샤키오너리 탐 지나발아지니리스 那么此等刚才所选的，那么就是一个依靠这个无辜光尊者的传授的法规，是要以这个实修引导而如是的。但现今就是以替代实修引导而此地心的引导，如是在引导的。刚才如是而所选的。哦，他对应的个呢，看个다무 타르츠스 다바세 직잠즈가 또 조건이다. 다 돈라는 또 교통권이스. 如是口中所称的，也是说此地引导，就是此地引导这个窍诀，或者如是而引导。那么真是也应该如是而去做的。哦，对。但的这里呢，这个当个人的当个会呢，他们是用着了，subject number 这个，他这个这个这个。 Chukong chiwa se gunan subject number trugdas you dad and the yo on the race chukon race.
第能个打罗多南巴人这个会拿罗多南巴人这个呢，罗多南巴人罗南巴人是呢，东西的他们多呢，噶看来罗多个呢是，看来人巴罗个呢是呢，打罗多西个南巴人，他们就是你看起码没得把利金的，可以你米个。罗多南巴人的个，他看来罗多个呢是呢，真的他是什么你干啦？罗多个呢是，得罗多南巴人啦，当他这是达不得呢的，人个娘孙来的真的啦，罗多阿头个。是什么啦？罗多阿头个，这大个呢是。如是，那么此地就是此处就是应该如是，就此地就它分为这个6个这个就大的这个就是说这个引导的窍诀。那么此处就是所选的就4种严厉或者4种出坛法。那么就是能牵住的法就是4种严厉心，那么就是4种严厉心或4种出坛法。所牵的就是说今生或者是后世生起严厉。那么此事就是应该就是以此地而引导之事。那么自然对今生和后世应该生起严厉，如是而去熏修的。他罗多南巴人的个，真的当时嘛，你看了罗多个这样没要看，他的罗多南巴人的吃的上大的，真的当时嘛，你看罗多马头呢，的吃的人咱们这里的马头，这样的把这那的松阳的马的是。如是此处要求的，也就是以4严厉心，就是牵住所牵的，就是今生和这个今生和来世后世的，就是最此生起心生严厉。如果如是而就说，如是而就这以此地引导而就去修这个4严厉心的时候，没有对今生和后世生起严厉心的话，那么自然你此之所修的这个窍诀，只是心相而已，并非是清净之法。得罗多南巴人的。或者那个艰难巴拉，但是他告诉吃的下个呢，吃的下个的艰难巴，他们这个罗多难巴是的吃的啦，他公的，真的他这什么你看啦，罗多的特个呢，的特别说呢，的这个别人给他吃的那么多，的马他们那别人给他吃的马的是。如是现今所选的，也就是4严厉法。那么如是所选以后，那么你们也如是而去修行以后，对今生和后世生起严厉的话，那么自然今天所选的，也就是此地引导，就是属于是窍诀了。如果未能生起的话，那么今天所选的就并非是窍诀了，也无法就是如是这个引导，称之为此地引导。罗多南巴人的。真的当时嘛，你看了罗多个呢，当的人格的罗上的公的罗上个那里那么多，罗马人呢，看到说罗多南巴就是个那的过那咱们个真的当时嘛，你看了罗多他们嘛的是。如是就是以4严厉心而对今生和后世生起严厉心，必须要修行，也就必须要实修，那么才能对今生和后世生起严厉心的。没有这个修行或者没有实修的话，那么光是听是无法对今生和后世生起严厉心的。对，第能个会呢，罗多南巴这能个当着你不干哇，当吃完没得吧，南巴那你看个真的的。这比3班的啦，那点罗多个那里好。比如说，这个就是依靠这个暇满难得和寿命无常，是对这个今生的这个就是谋求这个今生最要生起对今生生起严厉心而在熏修的。像的历经这当苦里dun个人的，你看个这什么啦？的他们都那罗多个那里好。而这个依靠这个轮回果环和孽之因果，那么对这个后世这个轮回生起严厉心，而如是而在熏修的。他得到了那的罗上的，为那当着你不干哇，当家没得哇，你干了罗上的，真的只都个3班的了那的罗多的，先把罗多个那里说，得到罗多他们那的吃的。罗多马他们那的吃的马的是。
如是而就是熏修以后升起严厉性，比如说这个修这个下曼难得和寿命无常，那么此两个窍诀是属于是对今生的探索而升起严厉的。如果就是为对这个就是为对今生升起严厉性的话，那么这两次就无法称之为窍诀引导；如果就升起严厉性的话，这两次就属于是窍诀引导了。哦。다 더 지난바 근데 이 돈처럼 디디 치세제레지나 다더 곰권을 다 로션다 런고 곰지도 깨치는리스 如是，那么总结的话什么意思？也就是说，一定要就是去修，也就实修，就是如是而去思维和观修。那么这个是非常关要的，也次意的。对啊，到底那个能够按照个会呢？像这个三个人都有些个三吧，都来那的罗多个那意思。而内的前行就是依靠这个利他的菩提心，对自私自利的心产生严厉会反感的。像这个三的啦，罗多个那里，那特送要可能，当时你不干话，当前面的话你去，前头这边啦，三边啦，罗多个。كورنيغ ميتان لي جمجني جي تسيب شما بانشن كوروا جبي سمجلا لور تو غوسون ياكس 同样在本论当中，也如是所宣，依靠这个暇满难得和寿命无常，对蒙求现世心生起严厉；依靠轮回果环和孽之因果，对蒙求后世轮回的心就是心性生起这个严厉，也如是所宣的。哦呀，第后啦，然后这边三九人的啦，罗多举办的呢，跟今年这节恰去人的热送。那么间接对这个蒙求自私自利的心就是产生这个生起这个严厉，此是属于是全知无辜光尊者福之不共之引导法。哦，当地他们是能跟很多这个前得当什么，当然到这边三十三来呢，的罗多呢，他话东多呢，举办呢，他的朋友三把得热些。总之就是说，是这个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就是主要就是对蒙求今生后世会自私的自私之心生起严厉，就必然追求解脱，如是就是如是，务必也就是为此务必思维解脱之理功的么的。这他的朋友，他的拉给人参与当巴。马多是突些个么东北，很人连吃到呢，大起过那的是。并认识到解脱道只有居住这个法相的上师善知识才能宣说，而你是随随便便遇到一个人，他是不会宣说的。因此，就是我们一定要这个明白医治善知识的方法。哦，对。同步当初你不干完了，吃的年比年吃的少嘞。吃的年比年吃的，当波年底年吃的，这吃的，公吃的也比。对了，三把加起来，上去三几根龙当，他加起来三万二几根龙当的，你那特送那里单那的，我就跟上来嘛，那等就送那里是。如是，第一个就是暇满难得，也包括闻法的方式和真实的正法，就是真正的这个暇满难得引导。其中闻法的方式就是说讲闻法是怎么这个闻法，行法是怎么行法，就是修法是怎么修法。那么它分为法心和这个行为。法心有包括广大娱乐菩提心之法心和这个就是广大方便秘密真言之法心。那么此处的这个法心，在这个普贤上师杨家当中有详细的这个讲解。听了要个的呢，大同步的呢，到那更好的同步的下个人那里去，年比年吃的，这比吃了，的更好的更需要你要送那个。第能够同步更好的大头现在的些。虽然在这个普贤上师这个普贤上师研教当中有这个法心也有详细的讲解，但此处主要首先的就是所选的是动机之故，此处就是这个闻法修法的动机。那么首先所选的是动机。当第一更好，当更需要你要个同步啦。300做起来，什么呢？2个学法同学把做起法的意思。那么发心主要就是动机，发心主要就是讲娱乐，那么行为主要就是讲生育的生育的这个所谓。
这跟龙啦跟龙的跟学尼亚同步跟龙的啦呢三班的做起来的是如是就是分为学啦另外尼亚的做起来的son这个就是它分为动机和行为。那么动机主要就是娱乐，那么行为主要就是说生育为主的。对。他第当部跟龙西班的跟西班的买起因别，而number多把门部是个呢，多把切不把是个龙啊引拉送。那么所谓的动机，就是在纷乱众多的这个分泌链当中引发出特别的这个分泌链。跟龙西班的这跟买起因吧，number多把门部是个呢，多把切不真的吃了龙啊得啦呢送。他跟龙先的人说，对啦，他跟龙对啦，那干用的呢，没给那个跟龙当，老妈等着跟龙当，给跟龙当，什么个是？如是的动机，也就是说，它的意义就是说，在纷乱的这个很多的分泌链当中，引发出这个就是说特别的分泌链，就称之为是动机。那么就是动机有不善的动机和无记的动机和善的动机，分为3种。对。当的当不没给那个跟龙先的，没给那个跟龙先都就起么子的是呢，没给那个跟龙对啦，那是一个就跟龙当拉门就跟龙先的这个你要可是。那么首先所选的是不善的动机，那么不善的动机又分为2种，那么一个是就位的动机和善缘的动机分为2种。当不没给那个跟龙，那就跟龙先都就干的是呢。现这个那根几把当，耳朵根几把当，耳部切本几把当，没给根几把手，就比切的去人呐。马个年头就他把呢，亚个我是做把全部个玩的，刚娘是来呐。样几把跌到就那马东，跌盘这个刚没白的，因别呢，跌上过那里一送。那么首先所选的是救危的动机，那么就是救危的动机什么？就是为了救护今生疾病的这个部位和魔障的部位、国王惩罚的部位和激进的部位等等而修行正法。这样一来的话，由下而至上，从声闻乘到光明大圆满之间，不管你所修的是什么法，也只能求你这些部位罢了，除此之外不会有任何的这个利益的这个成果的。所以我们必须要这个除掉这种动机的。也对，但的拉门就跟龙现在的，大家谈呢，没给我跟龙啦，那是个你直接的拉门你要个，第二个拉门就跟龙讲不对，当不你去装修了看3天呢，你去是完了的头呢，3年多的是那，那个你把的轮工3把当。你的多的年这什么的钱的啦，这个时候对吧？托巴当热的，对门腾说热门都把的，也不能这点区别因别，但比区别钱的怎么呢？苦着呢，大当做苦嘛，苦着呢，完了可是眼前啦，但比区阿玛当，这点就从这个时候。son temps marzon jine chutin jikten jubatan jikten ergapu shike memdan taran shike zone nur jubarni le chutin jikten juban jumna dewe tab duban jikten na tab duban jikten na mepe nyamme tabu chuchu jende mapsina chujil harngan son tonro yer jipsi de son ba jin in rierson。那么接着所选的是善缘的发心，也就是刚才所选的2种动机当中，有救危的动机和这个善缘的动机，分为2种当中，是属于是善缘的东西。那么善缘的动机呢，就一开始就打算就是贩卖正法，于是就是从如果我求一点法，得一点灌顶传承，闭关做一点这个一修的话，势必能得到一些力量，赢得一些赞誉，获得名气，依靠这个赞誉名气在今生当中。得到一些丰衣足食等安乐，这就是这4种加上相反的4种
不愿意的事，就是属于是世间八法。依靠正法谋求今生的利益，如果成功的话，那么所买到的这也只是牛马，或者是下至羊毛或者牛毛，用这个弥足珍贵的正法换取世间的这个衣食等普普通通的财物的话，以归还见。事实上的话，以正法来谋求世间利益和一个俗人啦作为一支又细又长的火枪来谋求财物，这两者比较起来的话，以正法谋求世间利益更为狭劣。诚如无等塔巴仁波切如是所选的，如法不如法，若不如法而行法的话，正法反而多恶趣因，如是所选。哦耶，他们都讲的老门就跟老生都觉得干的是那他现的啦，日天出这个300个跟年哈，大的是个人呢，全的主办的老门就跟老生的意思。那么什么称之为是善缘之发心？也就是说，对此生就是以世间八法之动机，而这是所修之法，那么此就称之为是善缘之动机了。哦呀，他的谈起的让人个的大个告诉去主办的个3班的更弄的其实个写的更弄的觉得的更弄其实个过年去的年糕，更弄其实个过年去的肉糕，更弄其实个过年的去的切糕个的，都是让人搞呢的大过的意思。如是的动机，那么此时就是在修法当中，那么这是自己就要反观自己。比如说闻法时，你是以何种动机在闻法；你修法时以何种动机在修法；你讲法时以何种动机在说法。你现在起就是要如是要反观自己，反观自己的动机的。哦，演的让人个心结了，大家的感情是。如是之过，就反观自相续是非常关要的。大前南巴他们就切个个。你前南巴了去下个的，前南巴跟的那去两个的，前南巴跟的那去的肉个的，他肉记得去那个多那个这个去的肉个的，去的肉个这个3班的刚刚是去的是跟个送的呀个前南巴他们这个让人个大个的意思。比如说，今天就照今天的话，上是我在这个宣讲法，而你们在听法，也就是你们也在修法。那么如是的听法和修法，那么此地一乐的动机是什么？自然自己要反观的。这个那跟这巴当，东京这巴当，第二步个七八跟这巴当，没给跟这巴个是个说的，去学个单，去娘是两个单，我马里单那的老门就跟我这个，你的多的年这个是，的从头个里话到没头个的话个，第一个年那的去的这个去的学个，的让人个的300个跟我来大个那意思。那么，同样，你们的动机是为了这个兵魔或者魔障或者国王的惩罚或饥荒的这个部位而在听法，还是为了这个就是说，这个利欲名或者嗔或者占乐如是或者是无法得到而如是，在如是的动机当中在听闻法呢，如是要反观自己的。哦呀，这个可能，会那他那个前头个那进去把里注入些的。去这个有难的是，或者呢，当时听见的人像我给啥讲的人呐，他vakin个kin那个他们请看个那的zaman menjo ni jambu那的那，的那的那同的个那拍起话这个他个hati人口个办嘛，等这个过来的一难就的，的也请的东北的那通话上就jambu的。Corcuana, Corsata, Tanga to them Chakari, Jack. The Shakamsa, Jubjon Eugene, and the Timida Yekon. The Tamchikon and the Samban, the carries in Haratana, Tachi Korai, Shamsa, or the Jubjon Yekon does in the Tonla, Samba Kanota, Rank, not the skin of the Jipatili. Tarsik shirt Sambag, Kalon Ria, with Teta la Nakanji Ballet Tarsik, Tartak
的三百个更弄的得到的是。比如说这个疾病之部位，那么如是的话，比如说在藏地的话，有些得了这个食道癌或者食道炎之后，那么自然要这个消除之后呢，有些就转到这个就是白马这个等等的这个塔、红光塔，或者是这个菩提塔，或者是在雅清的这个见解到这个玛尼石堆，那么如是的，那么就是比如说规定的就是5遍或者10遍，而且就是说经理或者是就是经藏如是去做。那么外看的话，好像他在修行，而他经济其实他的目的是什么？要消除他的这个疾病而在做的，就如是就称之为是疾病的这个部位了。哦，对对对，他第三个2斤几八斤的2斤几八斤都就干的呢，他这个那个罗的那的插进这脖子高呢，得到那样的药可能。тийм ч л на те тамна на те на те на таглор тон на инна дас тирта манна на те на на yon ti kon na ta te la na te man ta karam ram ro chi yon na ma pham ba tirta mangi pa ka nat ngu ma zan ka nat tu ru ya ka te tham chi ton na te mama yin nje ta ta shtimbo ji da za glu te gno ba tirta wala nat yon jitala na te odon jinjig ba sinre tirta odon jinjig ba le thar sik shert ta yon kurum ram ro dran don jinda tirta she jitala odon jinjig ba le thar se paran ta kas ta kurum ram ro don ban don go yon ritana ta tonlan sam kalnot odon jinjig ba te tam chile tele na thar sik sam ba te kalnot ris。同样的，这个魔障的部位，比如说突然间升起的这种严重的病，或者是不是突然间，或者是升起这种严重的病的话，那么自然此病是无法为定的，无法认定的，就是以这个药是无法医治的这种病。那么这种病的话，同样是以这个消除，就是以这种种的佛事、念经或念仪轨如是而消除。那么外看的话，自然就是在念经做佛事，其实它的动机呢，就是只是消除这种魔障，如是就称之为是这个魔障之部位。哦呀，对，他jarbu ke chapa ke jigba senere jarbu ke chapa sing tu jita ta na ngamun ta si embe khwer na jarbu ke thum dangar sondi ge ta jarbu ke thum dangar sondi ge na ta ti thum tele te tharzi ke shirtala ta chi yara rab de fion te chu drumna te jarbu ke chubala chat ananga monda zina jarbu ke chubala chapak chan marina terta wandas ke khwena na te jarbu chapak ke jigbale sherta chu she jinada terta res。如是的国王惩罚，那么国王惩罚以前的话，就是有些人违背了这个国王的法律的话，那么就是要脱离此惩罚的话，就是他出家而修行。那么国王对这个就是修行者不予以惩罚之故，那么他就出家而修行，如是就称之为国王之惩罚之不为。te tarta ke kaus ta che jarbu ke chapa ke ta na ta chawa inna che har chubaz inna rab de shona ta jarbu ke chapa shan re dan terta manna na ta khwena na che chumdang gar na da timda inna ta yar mar na te jansa da timda chu ganda gomba da timda na son te rata ju de son de chu de tukka kai da tundu jan du jinda terta ta na te jarbu ke chapa ke jigba如是现今的话，国王惩罚的话，那么自然对出家众的话仍然作为惩罚的。但是现今有些就是违背以后，比如说躲避的话，躲避在这个寺院或基金之处，装着修法躲避的，那么这种行为也是属于是久违的国王惩罚者久违而如是的动机的。哦，对么着的。Timda tan tinan ke ona ta ta o che ke jag lom ma tham china na timda yo de se ji chanda re ta kha ko na mari lutulla se go na khal zetulla tan ya ka werna ta chi jarkab ko tham dangan ke shawa ta ta da na rang ka na le khon ka da ka na shawa ma drip ta da na te tham dangan ke te tham chi ta na ta
조사 말론 때문에 추바이고 너리 추드고 워크사잖아 추드다 나나 다요너리 세진인데 팀다는 라브리 역 팀다 요나 다 팀요 잘부 잡아 근직 바십시급 파라테 어체가는 테마 그냥 투지 탁바네 zonte 약 워서 조바침 마트고 바르다 간 냠슨 추까 냠슬이나 테 잘부 잡아 근직 바테 탐들레 조르너리 나마토 타모잔스 까는 타마 테 타르바다 탐친 짐비 콤보 톱식比如说在汉书当中有儒士的谣传，或者是儒士在宣讲，那么是不是真实就不知道了。有些就是违反国家的法律，或者有些就于单位的这个就是违背整整原因之故，没有地方躲避之故，就是到藏地来就躲避去修法。那么这种修法的话，这种动机修法的话，不管是何种这个就是说，不管是从声闻乘至光明大圆满法，那么只是揪出这个不违罢了，解脱至这个偏执的果位的利益是无有任何，就是无有得到，无法得到的。다 지금 동부 인도나 추진나 용디고나 데 지슨 전적지 지송 딱다 마음신 그 흥원들라 다 동부 트럭트기 있거네 다추 지지 잘부 그 잘급 거나 첨당가는 그 마님바 아유 니지다는 데 ರಂ그 다 리콘당가는 그 샤와 좀 아유 समचिदानन ते जा छमसंतान यर देवाता मंथम बागते ता दुम मध्यवा के लेका आयो समचिद जेचिदानन ता रंक ता जा छमसंतान मानिम बा आयो तेरताम दरनान योंसा तलानन ता जि लामा गोंबा चाचरे 탐치다는 거와 아요 योना दे यचिन चुगनान दुखछोन मारता जिसन जन मार मेनान ता तीस्तंग मेन गजबजक तंग सिने जानन ते यचिन चुगनदना तरा दुना ता तेस्ता कोन ठमदांगारन यर देवारे ओ तिमट्रो लामा गोंबार जा चमचारे ओ तिमट्रो लेकोन सोसो रे कांद काइनान ते गार्न ज शेवात मुद्रुप ता लोख सेम चिक ते Choose Kona the drip that aroused some chintamchit, Tarnik of Tantartic, Diva the Topsik, Tisambata, Colonel, Martok Jackson, meeting Digit, touching Genkerkon and Genker, Genkerjikon, Kevla, Tamchan, Tis Tanker, the Jizong Tata, Zengu on the Resi. 比如在雅清的话，你到这里以后就为这个。发放这个色素证之前，就是如实而详细的盘问清楚的。比如说，你有没有违背这国家的法律？有没有这个你与这个就是单位上的这个就是有没有相违过？那么或者说你与家庭有什么不和或相违过？或者说你与这个地方上有没有什么不违的就是相违的事？或者说你与地方上，比如说与这个地方上的上司或者出家众有没有任何相违事？如果没有此基础上，那么自然就是担保人或者负责人负责如是这基础之上就发放这个就是如是的基础之上，那么以后同样的就是不允许就是说与家人相违、与单位相违、与国家相违，同样与上司或者说或者是其他的相违的事不做，而一心一意的就是说为一切众生暂时会究竟安乐，一心一意修法，如是的基础之上而在发放这个就是色素证的。他会得到的第二步个切巴跟这个。就是的，刚好有没得这种大个人的他说都有指望的人生。如是的，这国王惩罚的部位，就是在这个发放这个色素证的时候，就已经在盘问，这就盘问有没有这样的动机在盘问的。哦呀，他没给跟这个巴黎就必须得去那些人都觉得干的呢，没给人都觉得他咋就当同志。min che seguono la testa con la terra dungal telen na chushik shirta te chu jumna ta ma knyan ti tagbani zon te yak gosar zobachim buvar te chu kanyam selen ta te tak ta na kanlo sambate yo te chum ne namato ta matsif shimala pamban je kon na te yo na mare ne te jikchup jik kanlo sing du jita na shen gon res 如是接着是饥荒者这个就部位，那么饥荒者部位就是没有吃的穿的如是的动机，那么自然你从这个声闻乘乃至光明大圆满法，那么如是去修的话，自然你这个就你的这个饥荒之外，那么自然就是其他的暂时究竟和究竟的解脱你是无法得到的。那么此等动机就属于是这个就位之动机，那么此动机是要舍弃的。
哦呀，他别人个去这的咱们认识。今天的法就讲到此。哦呀。Sonam de tamchide zba ni de toni ni be janama pamchi je ga nan che walwe chuba chibin sole do a do go Oh